被周星馳公然打臉，颜面尽失後，洪金宝放话，誰敢跟周星馳合作，就是和洪家班為敵。要知道，巔峰時期的洪金寶手握半壁港圈資源，真要較真兒，誰也不敢不給他面子。可為什麼周星馳不僅沒被港圈集體封殺，反而越混越火？一切的恩怨還要從功夫這部戲說起。當年周星馳籌備功夫，誰都不服，唯獨認可洪金寶的武打設計，極力邀請他擔任武術指導。他想要洪金寶那種拳拳到肉、硬核寫實的真功夫質感，搭配自己的無厘頭風格，做成前所未有的功夫喜劇。可真正開拍後，兩人卻從互相欣賞到徹底撕破臉皮。洪金寶拍戲講究傳統功夫美學，一招一式穩準狠，五郎八卦棍、12路彈腿、鐵線拳三大高手血戰斧頭幫那場戲，沒有多余花哨的動作，全是真功夫。這幾場打戲是整部影片的質感巔峰。可問題來了，打得好看不等於周星馳想要，他要的是天馬行空、誇張反差，要觀眾肉眼看得見真氣流轉，要一掌拍出地面崩裂，要如來神掌落下，萬物俯首稱臣的磅礴氣场。作為影片的導演兼主演，周星馳手握絕對話語權，整個劇組都要聽他號令，一場戲反覆改、反覆拍10幾遍是常態。大哥心裡當然不樂意，作為前輩，他從未被如此頻繁否定，內心的不滿逐漸累積。前輩是武術指導，動作戲本該由他說了算，但在周星馳眼裡，我是導演，電影效果大於一切，沒有前輩面子。一個堅守功夫本質，一個在追求喜劇創新，兩人性格、三觀、做事邏輯從根上就是反的，誰都不肯讓誰，因此雙方矛盾越來越大。最終，洪金寶以回港治蚊子包為由，請了7天假。在外人看來，這只是一個荒誕的借口。常年混跡片場、流血骨折都淡然處之的武行大哥，怎會在意小小的蚊蟲叮咬？他可能是想故意晾一晾周星馳，逼他低頭。沒想到周星馳不願浪費1周的膠片，直接通知他不用來了。那些天馬行空、顛覆傳統的武術鏡頭，後來全由袁八爺接手完成。這對普通打工者是辭退，對洪金寶來說卻是被當眾打碎江湖臉面，一輩子受人敬重，從未被人如此薄情對待。從這一刻起，兩人徹底結死怨。洪金寶甚至放話，誰敢跟周星馳合作，就是跟洪家班作對。沒想到昔日大哥一句話執掌生殺大權，這次卻失效了。不僅同門師弟袁華、師妹袁秋都沒走，就連袁八爺也不顧。拍戲中途不能换五指的大忌，接手自己的工作，不是大哥的面子不值錢了，而是周星馳的票房影響力太強了。資本從來只認票房，不認江湖規矩。只要周星馳能賣座，能讓投資方賺錢，哪怕全港武行都不幫他，也會有頂級團隊、大牌演員主動找上門。畢竟跟周星馳拍一部戲，可能比自己演一輩子戲賺的都多。說到底，洪金寶代表的人情、輩分、江湖規矩正在失效，而周星馳代表的作品至上、票房為王、實力說話才是新的時代規則。洪金寶能斷那些靠人情混飯吃藝人的路，但他斷不了靠天賦和實力封神的天才。江湖人情再大，大不過硬核實力。你覺得當年洪金寶如果执意封殺，對周星馳影響大嗎？